有一种蔬菜，你或小孩子是不是对它敬而远之？你是不是不喜欢它的味道？它是什么？青椒。但青椒的这些秘密，你要知道。想要童颜，想要换回青春，那青椒你就不得不吃。青椒，青椒的超强功效：一、解热镇痛。辣椒辛温，能够通过发汗而降低体温，并缓解肌肉疼痛，因此具有较强的解热镇痛作用。二、预防癌肿。辣椒的有效成分辣椒素是一种抗氧化物质，它可阻止有关细胞的新陈代谢，从而终止细胞组织的癌变过程，降低癌症细胞的发生率。三、青椒里的维生素 C 一能提升免疫力，抑制黑色素产生，远离老化，清除自由基，净化血液，防止心肌梗塞等。四、它还可以防治坏血病，对牙龈出血、贫血、血管脆弱有辅助治疗作用。怎么挑青椒？选就要选皮深色的青椒，要选皮厚肉、硬的。青椒表皮没有任何伤害，青椒蒂要结实。青椒怎么搭配吃更有效？青椒、茄子，防止老化；青椒、肉、鱼、蛋，缓和压力；青椒、彩椒、花椰菜，预防动脉硬化。维生素 C 不耐热，易被破坏，在铜器中更是如此，所以避免使用铜制餐具。可让小朋友爱吃青椒，想必这是让许多家长非常头痛的问题。在此，小编为各位整理出2种最有效的方法，可以让小朋友们爱上青椒，从此吃得更加健康。一、先将青椒或甜椒切丝，泡在梅醋里冰起来，或其他种类的水果醋，放1天后，青椒就会变甜，小朋友就敢吃了。二、准备1颗马铃薯、胡萝卜、青椒，将马铃薯去皮切小块，蒸熟之后倒入保鲜袋，碾压成马铃薯泥。再来将胡萝卜和青椒切末，倒入锅中炒熟，最后把马铃薯泥、胡萝卜、青椒、盐、芝麻油合在一起拌匀，然后准备几个有趣的饼前模具，将做好的马铃薯泥倒进去，这样就可以让小朋友吃得超开心的我。每天喝点，不到7天清理肺部垃圾，清除口臭，抗癌，治咳嗽。相信你一定是吃甘蔗吧，是我们生活中最常见的水果，大人小孩都喜欢吃，甜甜的，而且还可以锻炼我们的牙齿。但是你有喝过甘蔗汁吗？相信很少人喝过，喝甘蔗汁会更加营养丰富，加热喝还会有不同的功效。别看此物是一个不起眼的水果，功效却一点也不比苹果差。常喝还可以清理我们肺部的垃圾，还可以治咳嗽。甘蔗汁含有丰富的蔗糖、果糖、葡萄糖，还有钙、磷、铁等矿物质。甘蔗汁中含天门冬素、天门冬氨酸、丙氨酸、柠檬酸等多种氨基酸。经节含维生素 B6。经端含维生素 B1、B2，生食甘蔗或饮用甘蔗汁能生津止渴，补充水分及能量。甘蔗中的糖类有抑制癌细胞的作用。甘蔗还含有天门冬氨酸、谷氨酸、丝氨酸、丙氨酸等多种有利于人体的氨基酸，以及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维生素 B6和维生素 C 等等。甘蔗的含铁量在各种水果中雄踞冠军宝座。甘蔗榨成汁，并不会破坏以上营养成分，并且口感更佳。甘蔗汁具有清热、生津、下气、润燥、补肺益胃的特殊效果。甘蔗可治疗因热病引起的伤津、心烦口渴、反胃呕吐、肺燥引发的咳嗽气喘。中医认为，甘蔗汁生饮性甘寒，适宜热病伤津、心烦口渴、身热尿赤、肺燥咳嗽、口臭、口腔发炎疼痛，可用甘蔗汁含漱吞下。制作方法也是非常简单的，将甘蔗削皮、切断，切成小块，放到榨汁机里就可以了，然后过滤就可以喝了。每天不宜多喝，当然有糖尿病也要慎用。
另外，小编再给大家推荐几款清肺比较好的食物，如果你没有时间制作冰糖雪梨，可以泡这款润喉茶喝，方便简单。采用胖大海、菊花等多种清热解毒、润肺食材，通过科学配比，精选优质的原材料，质量很好，一包包独立包装。开水。这款黑芝麻核桃粉不仅黑芝麻有营养，核桃也不例外哦。将杂粮磨成粉掺进芝麻粉内，对芝麻糊的口感影响并不大，但可以多一个补充杂粮的途径。煮好的黑芝麻糊或者黑芝麻米糊，可以加些核桃仁进去，坚持每天喝一杯，头发会变亮，皮肤也会润润的哦。再来看看这款疏肝解郁舒眠茶，它的营养成分是看得见的，喝住也很安全，放心。而且它是独立的包装，很方便携带，每天来一包，心情郁闷时舒缓压力。而且经常喝它的话，可以清理心灵垃圾，使气血保持平衡。还有一个重要的原因就是有助于睡眠哦。这款玫瑰花茶是大家每天都会喝的，它富含香茅醇、橙花醇、香叶醇、苯乙醇等多挥发性香气成分，因此泡出的玫瑰花茶具有甜美的香气，常因此品有清热解毒、促进代谢和肝养胃之功效。它还有平衡激素的作用，有助于女性的美丽与健康。菊花可扩张冠状动脉，增加血流量，降血压，扩张冠状动脉合益菌。长期饮用能调节心肌功能，降低胆固醇，对冠心病、高血压、动脉硬化、血清胆固醇过高症都有很好的疗效。对吸烟者来说是必备佳品。